这个窝里来客人了，泡起了不少。哎，来了，兄弟们！野钓鲤鱼，相信很多钓友都遇到过这样一种情况啊，啥呢？就是窝里鱼腥非常多，很明显鲤鱼已经进窝了，而且呢，感觉还不是一两条，但它就是不咬钩，浮漂最多呢，也就是有一些轻微的晃动，没有明显的吃口。那这是怎么回事？又该怎么解决？最近2天啊，我们来的这个钓点就是典型的这种鱼情。那经过这2天的摸索呢，终于也是给我找到一套应对的方法啊，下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。首先来说一下原因啊，出现这种鱼情，它一般都有一些这样共同的特点。首先，水质一般偏肥，水的能见度呢比较低。其次，水底啊一般淤泥，也就是咱们说的降层比较厚，腐殖质比较多，这就造成了鱼进窝以后啊，它在水底一搅，水底的能见度非常的低，它根本就找不到钩上的饵料。所以解决这个问题的关键啊，就在于如何让鱼发现钩上的饵料。那该如何去应对呢？目前呢，我总结到了2个方法啊。第一个呢，就是一定要多逗。这个逗啊，指的是把这个饵料提起来一点，再放下去，通过饵料的移动去增加鱼发现的概率，让它看到这个饵去追饵。所以钓这种鱼情啊，不要打满竿啊，7分竿就可以，因为满竿你没有办法挑起来去逗。其次呢，就是不要钓这个鱼腥的正中，因为窝子正中啊浑浊度是最高的，所以最好在鱼腥外侧的20-30公分的地方下钩。这个地方呢，水底相对清澈一点，鱼它游到这儿发现饵料的概率呢也比较大。正常的这2个方法配合起来就可以。还有一点啊，就是多观察这个附近的鱼腥。肥水淤泥底的优势啊，就在于你能够很好的观察到这个窝子附近鱼的动向。如果说你看到这个鱼啊，它吐着腥拉着一条长线过来了，那你就把这个饵料扔到它前进的这个路线上，那等它游到那个位置的时候啊，往往就能给上一口。今天呢，我们又是来到了乱木上水头这里，再来验证一下这个想法啊。走，抓紧时间开干了。杆子还是用这根6.3米的钓鱼网回天型啊，因为北岸这边钓位相对比较少，而且我们观察的时候发现这个鱼啊，它就贴着边上这个草根啊，就在很近的地方，所以我们用一根短杆就行了。然后线组用的中西的联谊的这个成品线，它这个线呢有短一点的，也有稍微长一点的。我今天用的这是一根旗杆线，浮漂吃铅是3克，4号的主线我们搭配的3号子线，7号伊氏泥钩。看一下窝料啊，今晚吃鱼的底窝，17号玉米，来个2小板。刚才在这前面发现了不少鱼腥啊，我们在这边也来做上一点窝。一共打了2窝子，一个主窝，一个备用窝。船上这个虽然是备用窝啊，我还是比较看好的。一会儿咱们就根据这个鱼腥，看这个鱼进窝的信号来下竿。先找个地儿待会儿啊。这边这个窝里来客人了啊，泡起来的不少。挑2个玉米，准备弹道啊。走，准备接客了。把杆子打到原点，再慢慢拖到有鱼腥的地方。哎，来了，兄弟们，来了啊！看到鱼腥扔的，这下边这鱼腥一直在冒，我这次终于扔到它前面了，扔到它后边不管用。这个鱼我感觉可能消不了，刚才看那个鱼腥泡啊都有这么大。来，开始发力了。上这一条，这鱼腥一下少了，应该有点炸窝，一会儿我们得再补一点窝啊。哇塞，这漂亮，兄弟们！哇塞，金黄的大鲤鱼啊，兄弟们，这个应该得奔5斤去了。来，哇塞，最后一步不能给它跑了啊！有5斤没有？你们看有5斤没有？反正4斤应该指定不少啊。今天呢，应该是全场第1条大鲤鱼了啊！哎呀，上岸了，兄弟们！没5斤，但是4斤应该挺高的啊。鱼跟我走了。再来试一下主窝。这应该是个鲫鱼啊！哇塞，兄弟们！哇塞，大板鲫，兄弟们，大板。走。都看到这了，点个关注吧，下期再见了。